府即将完成地方行政检讨，预计会改变区议会的产生方法，只是保留一定选举成分。各个政党会怎样部署呢？政府说不容许区议会成为港独平台，非建制派还有几大空间参选呢？欢迎收看时事当面睇。政界預計未來區議會會由直選、間選和委任三個途徑選出區議員，過往區議會亦都有委任議席，直至2016年全部取消，只是保留鄉事委員會的當然議席。為什麼現在要再恢復委任區議員呢？區議會將於今年年底換屆，行政長官李家超在行政會議前見記者，主動提到有關區議會角色、職能和組成的檢討已經進入尾聲。他認為區議會作為地區行政和諮詢的重要架構值得保留，議席亦都會同依家相約，但要改變產生方法，只保留一定選舉成分。日後區議會產生的辦法必須符合基本法賦予的定位和職能，有多種方式，並且將保留一定的選舉成分，讓愛國愛港而有志服務地區的人士可以透過多種渠道去參與區議會的工作。就區議會的酬金和津貼方面，可以考慮維持不變，以支持區議員履行區議會的工作。2019年區議會選舉由452个直選議席以及27个鄉事委員會當然議席組成，但當時正值反修例風波，非建制派贏得近90%議席，主導17区。政府其後規定區議員要宣誓效忠，部分人隨即辭職或者宣誓無效，最終只係剩低146名，即係1/3嘅區議員。有區議員危害國家安全、鼓吹港獨、助長黑暴、反對香港國安法、肆意干擾同埋阻止政府施政、惡意推倒過往正常地區的民生建設，我們必須撥亂反正，香港不能亂，亦都亂不起。特區政府不會准許區議會成為港獨平台，社會亦都不能夠容許區議會被騎劫，不能夠接受區議會被癱瘓。政界預計未來區議會會由直選、間選及委任三個途徑選出區議員。實政圓桌上屆區議會選舉派出7人參選，但只是贏得1个議席。今次他們會怎樣部署呢？召集人田北辰強調，雖然會有更多途徑，但他們一直專注地區工作，傾向派人參加直選。我們就一定是主要是都是專注於我自己的選區，就是新界西北，那裡有成80-90万人，一個很大很大的選區。我現在專注搞緊一些長遠的政策，啊，土地起樓啊，起完之後有沒有鐵路啊，有沒有路啊，交通啊，那個環境啊，很多方面的東西，是不是？但是去到個細區呢，我是很需要有些手足在個細區，就叫做收到市民需要的服務。過往區議會亦都有委任議席，直到2016年全部取消，只是保留鄉事委員會的當然議席。如果依家再恢復委任區議員，係咪合適呢？咁有人話直選議席大幅減少，咁係咪民主倒退呢？咁基本法寫得好清楚。我哋個民主發展嗰個路程咧，喺香港就係一個循序漸進，由1997到2018-2019咧，呢條路線係冇變過嘅。咁但係2019年嘅實際環境，大家有目共睹啦，就係話以前嗰條路咧就此路不通，咁所以咧就喺呢個選舉條例啦，好多嘢就改咗。
现在立法会90个议席，只有20个由地区直选产生，40个议席由选举委员会选出。田北辰认为可见间接选举亦都可行。咁你睇到一个叫选委界别，咁选委界别基本上就系个千人选出嚟啦。咁佢哋就比较宏观啲去睇成个香港。咁我同佢哋共事咗一段时间，其中唔少人都真系好有啲质素嘅，个论证水平一啲都唔差得过功能组别啊直选，就反而系放得远啲。你聽得到他說的話，不只是有一個既定立場，偏幫偏一方。曾經是區議會第一大黨派的民建聯，2019年只是取得21席。曾任東區區議員的民建聯林心廉，四年前以1000多票敗選，他現在以東區外秩序分區委員會主席身份繼續地區工作。我們做社會工作的呢，參不參選不是我們唯一的抱負來的嘛，服務市民先我哋即係最終目的啦。咁你話有冇呢個平台俾我哋去發揮呢？咁佢清晰咗之後，更加大家會清晰啲，同埋即係知道個路向啦，去即係同埋知道嚟緊點樣去更好嘅平台入面去即係將市民嘅心聲即係向政府反映囉。民建聯嚟緊選舉會點樣部署，仍然有待執委會討論。林心廉亦都未有透露自己會唔會再參選，但強調希望今次大規模檢討同改革可以幫助香港唔再內耗。係咪一定係同政府對住幹呢？其實係有問題㗎嘛。我哋區議會係應該令到我哋個民意或者係所有嗰啲政策咧，可以更好咁去落實啊嘛，做好我哋地區就係每一條街、嗰條路。嗰街燈可能就係嗰一棵樹會唔會影響到？喂即係種咗個植物會唔會惹蚊？呢啲其實就係我哋地區主導必須要做嘅嘢。但民主黨就強調，區議會過去一直關注地區事務，係一個表達民意嘅平台，並非惡意阻撓民生工作。喺2019年嗰屆都好咧，其實同以往咁多屆一樣，大家都係好切實地去落實去為市民去服務，去為市民去發聲，去為市民咧去講一啲佢哋相信嘅説話，亦都係為市民咧係去協助到政府去施政。今朝會講話咩阻撓一啲民生事務咧，我就覺得呢個係完全冇出現。非建制派喺2019年區議會選舉中大勝，民主黨亦都取得多個議席，但唔少議員已經辭職。到2021年的立法会选举，民主党亦都冇人参选。改革后的区议会选举，民主党又会唔会参加呢？我谂呢个都是等我哋之后，我哋会喺中委会或者我哋甚至我唔敢肯定今次会唔会需要会员大会，但系咧我谂我哋都会喺中委会会讨论先啦。同时间亦都要考虑嘅就系究竟我哋系咪仍然有嗰个空间去发声，系咪仍然有空间去做到我哋要去做嘅一啲事情。虽然未知民主党何去何从，但罗建熙都期望体制内可以容纳不同声音。希望咧，政府系喺佢出咗个文件之后咧，系可以认真地去听一听唔同嘅声音，唔好净系集中咗喺一啲自己习惯会听嘅一啲方面啦。或者系我谂喺个社会里边有唔同嘅声音，有唔同嘅意见，不论系地区民生嘅事务又好，不论系一啲社会事务都好，咁其实系好正常。我亦都好希望咧个体制系可以容纳到唔同嘅声音、唔同嘅意见，令到个体制更加完善。全国港澳研究会顾问刘少佳估计，区议会直选议席将会少于一半，选举方式好大机会改为双议席单票制。佢唔认同改革系民主倒退。防止区议会啫，因为啲直选议席过多，而且为政治斗争场所或者党派斗争场所，西方咧肯定会批评区议会嘅改革咧就民主倒退。即系事实上咧，佢哋以前攞希望嘅代理人啫。就喺呢個區議會扮演重要角色，區議會可能改革即係話有利於防止外部勢力帶入香港事務。佢強調區議會原意係輔助政府施政，提升管治水平。今次改革有助重建政府對區議會嘅信任。服務地區群眾，為地區群眾帶嚟實際利益，反而變成政治鬥爭場所。不單止咧，地區利益咧得唔到照顧，甚至唔整個香港嘅管治咧。都受到衝擊，呢個就肯定唔係一般法咧。設計區議會嘅時候，初心，如果區議會係能夠更好地同政府合作的話，
政府佢哋更加信任，因此可能會交付佢更多嘅一啲實際嘅權力同埋實際工作，令到佢可以咧喺個地區上能夠擔負更多責任。時事當面睇，今集時間夠啦，再見。各位，我是彭建華。觀塘一棟商廈有清潔工懷疑由高處跌咗落篩槽，當場證實死亡。事發喺考明街友邦九龍大樓，啱啱大六點，有保安員報警話有一個清潔工被困喺篩槽，消防出動坍塌搜救專隊，清潔工當場證實死亡，警方列作工業意外處理。落馬洲河套區應急醫院聽日開始為公立醫院合資格病人提供電腦同磁力共振掃描造影服務，初期先安排新界東西聯網病人使用，當局會安排接駁交通，預料每年服務7000人次。由中央援建，原定用作接收新冠患者的落馬洲河套區應急醫院，去年年底交付之後，因為疫情回落，未需要應用。院內除了有基本的醫療設施，亦都備有3部電腦掃描器，可以提供腦部、鼻竇、眼腔不用顯影藥等的造影檢查，和一部磁力共振儀器檢查脊柱、膊頭等等。星期三起可以安排公立醫院病人使用。日間放射診斷服務先導計劃首階段服務對象是新界東聯網12至80歲非緊急行動治癒的非住院病人，包括輪候超過8個月的半緊急個案，以及輪候超過18個月的例行個案，以及正在等候排期的合適個案。每個星期一至五每日可以安排大約30個病人使用，預計每年提供7000次服務。计划下个月会扩展至到新界西联网，7月起再陆续扩展至到其他联网。局方话初步有大约20%病人有兴趣参加，而所有合适的病人都会列入轮候名单。我哋将会制造一个中央嘅，即系所有联网都可以有兴趣嘅病人摆晒落个队嗰度。咁我哋会发信，因为有时咧电话一个几秒钟嘅决定咧，佢可能会再沉淀完之后，可能佢谂下谂下都系想嚟。不过最主要个目的咧系想测试一个新嘅服务模式。我哋有个机器嘅契机啦，有个地点，亦都系相对想测试病人个，即系佢有冇兴趣啊？佢如果距离远啲，会唔会有兴趣？呢个摸住石头哭过河嘅模式咧，就系我哋会有定期嘅检讨啦吓。咁至於做到一年兩年咧，咁我諗要稍後我哋即係定期檢討之後，先可以俾到一個肯定啲嘅答案。人手方面，每日會大約有20人，包括嚟自聯網醫院嘅4個放射治療師同埋支援人員。其實我哋咧就係採用咗骨幹啦，骨幹意思就係我哋啲放射治療師啦。咁佢呢啲都係一啲我哋叫做自愿啦、加班加時啦，同埋佢喺現有嗰個服務唔受到影響之下咧，發揮嘅積極性。所以大家聽到一啲叫特別酬金啦，即係佢都係一啲偏遠地方啊。由於呢一度地處禁區範圍，市民需要乘搭免費穿梭巴士嚟到。星期一至五每一日各有8班車流往港鐵上水站同埋應急醫院。無線電視記者劉慧儀報道。目前公立醫院非緊急病人輪候放射治療時間平均至少一年。有病人組織建議醫管局加強公私營協作，以即時縮短輪候時間。用作檢查診斷的電腦掃描在部分私家醫院，例如是掃描腹部，每次收費由3000多元去到9000多元，磁力共振收費每次就收10000至20000元。公立醫院可以減輕病人負擔，但病情輕微的排期輪候時間要以年計算。醫管局承認整體人手緊張，加上日常放射診斷需要優先讓路給急症或者創傷病人。有病人組織就認為，基層病人或者會錯過治療方案最佳時期。他經濟上不能夠負擔到去自費去在外面找一個私營機構去做這個診斷的話，他就可能要繼續在公立醫院那裡等。所以呢，很多時候這些病人如果他沒有一個經濟基礎，他也沒有一些購買一些可能是醫療保險啦，咁就可能有呢個風險。但凡呢啲要等太耐嘅個案咧，就可能會由嗰個病情比較輕咧，等到病情比較危重咧，咁呢個都唔係理想。
而家医管局嘅公私营合作计划下，有五间私营医护机构接收公立医院转介个案。有私家医院嘅营运者就透露，而家私营医疗有足够容量接收公立医院病人，但只能够被动等局方通知。林志游相信系因为私院嘅收费高昂。我谂喺医管局嚟讲咧，佢哋嗰个所有嘅开支咧都系公帑咧，咁所以佢哋即系去攞呢啲服务嘅时间咧，佢哋都要即系用翻嗰个价钱嚟到去做一个。我嘅行動呢個係無可厚非嘅。如果攞得多嘅話，會唔會個價錢可以相對平啲咧？咁唔係話即係每次攞呢服務嗰陣時咧，就去做一個報價。咁可能咧就話你係攞我哋其中即係十間八間呢啲咁樣嘅機構嘅報價，咁啊攞一個劃一價嚟去做。佢希望政府能夠盡早落實建立日間放射診斷中心，長遠應付需求。無線電視記者吳嘉軒報道。內地政府推出港澳藥系通，23種在本港註冊的藥物，以及13種公立醫院採購的醫療儀器，可以在大灣區指定醫院使用。眼科醫生立法會議員林順潮出席明珠台節目《清心直說》的時候說，兩地用藥標準一樣，估計有更多本港醫生到大灣區執業。The policy is very important. The government has given this special exemption so that.Drugs or devices that have been used in Hong Kong can get exemptions to be used in the Greater Bay Area. Mm. So they have identified 19 hospitals in China, in the Greater Bay Area or in the Guangdong province, so that the drug usage is the same. Mm. So overnight, the standard of drug use is the same between Hong Kong and the Greater Bay Area cities.I can sort of envisage that in future there may be quite a number of Hong Kong doctors serving in the Greater Bay Area. Home base is still Hong Kong. 林信潮又說，醫療旅行對香港非常重要，為旅遊和醫療等多方面帶來新收入，對醫學界發展亦都有貢獻，建議政府和醫學界合作發展。轉睇啲財經消息啦，華爾街已經開始睇睇美股最新表現。道瓊斯工業平均指數33,822點，跌53點，啱啱跳咗係跌55點。標準普爾500指數4,183點，跌緊23點。歐洲股市，倫敦富時100指數跌31點，巴黎 CAC 指數跌56點，德國 DAX 指數係跌緊16點。行會通過將亂拋垃圾定額罰款加到3,000蚊。李家超表明區議會值得保留，但要去政治化，產生辦法要改。That's why I'm running for re-election。80歲嘅拜登宣布競逐下屆美國總統。大家好，我係黎在山。消息話，行政長官會同行政會議通過將亂拋垃圾罰款提高至3,000蚊，店鋪阻街就上調至罰6,000蚊。為了杜絕垃圾蟲，政府2002年6月開始實施600蚊亂拋垃圾定額罰款，去到2003年沙士之後，將在公眾地方、郊野公園或者海上棄置廢物同埋胡亂吐痰等，一律調高罰款去到1,500蚊。為了改善環境衛生，政府去年成立由政務司副司長卓永興領導的統籌工作組，提出調高罰則，增強阻嚇力，強化市民的守法意識。消息說，行政長官會同行政會議通過將亂拋垃圾的罰款提高一倍，去到3,000蚊。咁冇所謂啦，你即係警惕性噶嘛，係咪？因為如果唔係嗰啲個個人都一抌垃圾啊，罰得少嘅，咁樣又。咩噶啦？又唔記得噶啦！因為個消費指數高咗啦，以為你唔做一個懲罰性嘅，就啲人就唔理你噶啦。至於針對店鋪阻街、非法棄置建築廢料或者大量其他廢物，罰款就將會調高去到6,000蚊。有商户就認為新措施係太辣，唔使加咁多啦，希望加到個3,000都得啦嚇，6,000就太多啦，梗係驚罰錢啦。1,500蚊都好犀利噶啦，嗯，你一遲啲加到6,000蚊，更加小心啲啦。
環境及生態局去年曾經預計今年第二季會向立法會提交相關的修例草案，預料最快第四季正式實施。無線電視記者鍾卓熙報導。政府即將完成地方行政檢討，行政長官李家超表示值得保留區議會，不過產生辦法要改變，會保留一定選舉成分。李家超強調不容許區議會成為港獨平台，會將國家安全放在首位。行政長官李家超出席行政會議前主動提及政府就區議會的角色、職能和組成檢討進入尾聲。李家超說，以往有區議員助長黑暴破壞香港利益，未來要由制度上撥亂反正。特區政府不會准許區議會成為港獨平台，不會准許他們違反基本法，不會准許他干擾政府施政，社會亦都不能夠容許區議會被騎劫，不能夠接受區議會被癱瘓，不能夠容許呢啲害群之馬再破壞社會。現屆區議會有452個直選議席，加上27個鄉事委員會的當然議席。2019年選舉嗰陣正值反修例風波，17個區由非建制派主導。政府之後規定區議員要宣誓效忠，大批人辭職或者宣誓無效，最終只剩翻146個。李家超話：區議會作為地區行政同諮詢的重要部分，值得保留。未來的議席將會同現屆差不多，但係產生的方式就會改變。日後區議會產生的辦法必須符合基本法賦予的定位和職能，有多種方式，並且將保留一定的選舉成分，讓愛國愛港而有志服務地區的人士可以透過多種渠道去參與區議會的工作。李家超說，區議會檢討要堅持三項原則，包括將國家安全放在第一位，確保是非政權性的區域諮詢組織，地區治理需要由愛國者掌握，確保特區有效管治，亦都要充分體現行政主導，政府需要全面加強地區的動員能力，強調要去政治化。無線電視記者鍾卓熙報導。有分析認為，區議會將來或者會重設委任議席，部分由間選產生。有非建制派擔心，如果減少區議會直選議席，可能影響民意表達。有建制派就說，改革能夠有效在地區上體現良政善治。港英政府在上世紀80年代推行地方行政改革，第一屆區議會在1982年成立，組成包括民選、委任以及當然和官守議席。2005年時任特首曾蔭權提出擴大區議會的功能，有份管理圖書館和社區會堂等。為普選而起樓，起樓。2012年政制改革之後，區議員有份投票選特首，立法會更加增設超級區議員議席。2016年取消了所有委任議席。身兼行會成員的立法會建制派班長廖長江預料，下屆會設間選和委任議席，是有個多元化和個光譜會廣闊啲啦。選舉個制度咧就會有啲，又會有提名安排啦，亦都有呢個安全審查嘅制度。即係好肯定咁講咧，將民主唔係完全將民主派人士排除在外嘅，佢哋亦都有權去參選。全國港澳研究會顧問劉兆佳就估計，直選議席將會少過一半。而家單議席單票制，好大機會改成雙議席單票制，即係每個選區有兩個議席，令到議會更加多元化。佢唔認同係民主倒退，防止區議會啫，因為啲直選議席過多而成為政治鬥爭場所。區議會唔係一個實踐民主嘅地方嚟嘅，只係過去咧，特區政府受到反對派壓力之下咧。就唔願意喺呢個擴大呢個立法會嘅直選議席嚟到去滿足反對派要求。民主黨就話，今屆區議會一直處理大量嘅民生事項，擔心減少直選議席不利民生工作。
我諗喺個社會裏面有唔同嘅聲音，有唔同嘅意見，不論係地區民生嘅事務又好，不論係一啲社會事務都好，咁其實係好正常。我亦都好希望咧個體制係可以容納，唔係純粹話啊，因為有唔同嘅意見或者有唔同嘅想法，然之後你喺外面講就得啦咁樣。佢希望政府要聆聽多方面嘅聲音。無線電視記者鐘卓希報導。美國總統拜登宣布競逐連任。That's why I'm running for re-election. 拜登星期二透過影片正式公布決定參加出年總統選舉。他形容現時並非自滿的時候，美國人正是面對的問題是未來幾年擁有更多抑或更少的權利和自由。四年前的同一日，他都是透過影片宣布參選美國總統。拜登現年80歲，如果順利連任，完成第二個任期的時候會是86歲。美國傳媒近日民調顯示，大約70%受訪者認為他不應該尋求連任，當中過一半考慮對他年事已高。蘇丹政府軍和叛軍連日衝突，死亡人數增至最少459人。中國駐非洲多國使館提醒計劃自行從蘇丹撤離的中國公民審慎選擇路線。外交部就表示冇收到中國公民傷亡報告。肯尼亞一架軍方飛機星期二搭載一批從蘇丹撤離嘅人，降落喺首都內羅畢嘅機場。有人落機之後情緒激動。Thank God because I'm home finally. I've gone a lot. I've gone through a lot of trauma in Sudan. Yes.沙特阿拉伯海軍就派船將大約200名唔同國家嘅僑民從蘇丹撤離至一海之隔嘅沙特港口城市吉達。南韓軍方一架飛機較早之前亦都降落吉達，機上搭載從蘇丹撤離嘅南韓同日本公民。印度亦都從蘇丹東部蘇丹港撤走500多人。至於早前因為只係撤走外交人員同家眷受到批評嘅英國，政府就話已經展開大規模撤僑行動。中方早前已經將首批人員撤至蘇丹鄰國。中國駐蘇丹、埃及等非洲國家嘅大使館提醒計劃自行撤離嘅人要密切關注蘇丹形勢，加強個人安全防範，謹慎決定撤離路線，並且避開交戰區域。而喺北京，外交部話冇收到中國公民傷亡報告。大部分在苏丹的中国公民已经分批有序安全地撤离至苏丹的边境港口或者是苏丹的邻国。目前仍然在苏丹的中国公民，我们将根据他们的意愿做出妥善安排。外交部又说，中国驻苏丹使馆坚守岗位，为保障在苏丹的中国公民和机构安全，全力提供支持协助。外交部将会采取有效措施保障使馆人员安全。蘇丹政府軍和叛軍在美國和沙特斡船下星期二再度同意停火72小時。休息回來有其他消息。回來新聞時間，本港出口連跌11個月，三月整體出口貨值按年跌幅收窄至1.5%，進口跌幅0.6%，但兩個數字都差過市場預期。上月有形貿易逆差收窄至406億，相等於商品進口貨值的10%。期內輸往亞洲的整體出口按年跌6.1%，其中輸往內地跌近10%，泰國和南韓升幅超過10%。亞洲以外的地區大部分出口貨值都錄得升幅，英國升15%，而美國升13.8%。政府發言人表示，先進經濟體增長減慢，繼續令到香港出口表現受壓。但內地經濟復甦加快，加上香港和內地的跨境陸路貨運限制撤銷，應該可以緩減部分的壓力。看現在美股的表現，道瓊斯工業平均指數報33,787點，跌89點；標準普爾500指數報4,108點，跌28點。歐洲股市三大指數是全線向下，倫敦富時100指數跌36點，巴黎 CAC 指數跌57點，德國 DAX 指數跌23點。其他消息，
中學文憑試中文科開考。有老師話，今屆考生高中三年經歷疫情，不少時間都上網課，可能會影響到閱讀寫作水平。今屆文憑試中文科繼續取消說話能力考核，閱讀和寫作卷分數比重仍然各佔32%。卷一閱讀卷夾部長文答題目就考兩篇範文，閱部課外篇章就考三篇文章，兩篇白話文都取材自台灣作家。陳列的《我們去唱歌》講述作者對一條破落村莊的同情和惋惜，簡徵的《一江冷》以山水二人對話，說明傳統文化中仁者智者精神，探討生與死的關係。剩下一篇文言文記錄清代紀曉南的《月眉草堂筆記》，講述法與情的關係。閱讀卷都差不多，都是難度我覺得差不多，真係又不是很難，又不是很淺，一般般。散文來說是不算太深奧，不過它裡面觸及到一些觀念可能是有些深的，如果選香港或者是內地 的篇章，可能對學生來說會更加容易去理解。卷二作文題目要考生三選一，分別是一次令我百感交集的聚餐，原來我們忽略了不少日常生活中的美好，或者論述是否同意模仿缺乏個性。第一題講一次百感交集的宴會嘛，咁如果我講啲，如果我寫一題咧，又要寫好多唔同嘅情感咧，又比較難寫啦。有老師認同考生揀抒情文要攞高分唔容易，即係兩三感可能會有，佢百感喎，咁當然係好多好多種嘅感情放埋一齊，喜怒哀樂。咁網課嘅話，可能佢係要求我哋有自學啦、自習啦，咁個主動性要相對高啲咯。咁可能個閱讀量或者閱讀嘅質素都會相對有啲受到影響咯。今年文憑試中國語文科卷一同卷二大約有44,900名考生報考，星期三會考埋最後一屆嘅聆聽及綜合能力測試。無線電視記者張永欣報導。觀塘一棟商廈有男清潔工懷疑由高處跌落升降機槽，當場證實死亡。事發喺考明街友邦九龍大樓，挨晚大約6點有保安員報案，話有一個清潔工被困喺升降機槽。消防出動高空搜救專隊，73歲男清潔工當場證實死亡，警方列作工業意外處理。南韓總統尹錫月抵達美國展開7日國事訪問行程，白宮說總統拜登今個星期和尹錫月會面的時候將會重申美方承諾，採取實際措施阻止北韓發動核攻擊。南韓總統尹錫月和夫人金建熙星期一乘坐專機抵達美國華盛頓安德魯斯空軍基地，展開為期7日國事訪問行程，美國國務院官員和美國駐南韓大使等人迎接。尹錫月首先會見串流影視平台 Netflix 聯席總裁薩蘭多斯，薩蘭多斯向尹錫月表示未來4年將會在南韓電視劇、電影、真人 show 等方面投資25億美元。尹錫月對此表示歡迎，說這個對南韓的文創產業是一個機遇。而今次國事訪問的重頭戲之一是尹錫月會在星期三到白宮會見美國總統拜登，白宮說兩人將會談及北韓問題以及南韓和日本加強安全合作等議題，拜登亦都會在當日宣布阻止北韓發動核攻擊的新措施。What I will say is that we believe that that statement will send a very clear and demonstrable signal of the United States' credibility when it comes to its extended deterrence commitments. 沙利文又說拜登亦都會宣布涉及網絡安全、經濟投資和教育等新計劃，深化美韓關係，以紀念兩國結盟70周年。對於尹錫月出訪前接受訪問，說台海問題是全球議題，引起北京當局強烈不滿。白宮國家安全委員會發言人柯比說，尹錫月可以預期拜登對處理兩岸緊張局勢的立場會同他非常一致。兩人會晤後，尹錫月將會出席由美國第一夫人吉爾準備的國宴，菜式包括蟹餅、牛辣條和造型特別的香蕉船等。無線電視記者唐玉婷報導。聯合國公布最新預測，印度的人口將會在今個月底超越中國，成為全球人口最多的國家。並且說去到今個世紀末，中國人口可能下降至10億以下，而印度的人口將會持續增長幾十年。
中國一直是世界第一人口大國，但這個稱號可能會在今個禮拜內被印度取代。根據聯合國預測，印度人口將會在今個月底達到142,500,000，到時將會超越中國，成為全球人口最多的國家。就嚟成為世一，印度民眾有啲咩感受呢？Hunger hamari sabse zyada badi problem ho sakti hai because there is not adequate food for everyone in this country. Jitni population badh rahi hai utni housing chahiye, but it's not available in India because uska land area jo hai kafi kam hai China se. Need to put a check on it, otherwise all the progress which the country is making vis-a-vis in technology, industry, everywhere will go haywire. 聯合國人口基金上個星期亦都發表一份關於世界人口嘅預測，話印度人口會喺今年年中先會超越中國。聯合國經濟和社會事務部人口司司長威爾莫斯在星期一的記者會中解釋，上個星期的報告是來自去年的數據，而今次的報告是基於更多的新數據，但強調都只是預測。威爾莫斯又說，在2022年中國是世界上生育率最低的國家之一，因此中國人口在2022年已經達到14億的頂峰並開始下降，預測到今個世紀末中國人口可能下降至10億以下。但相反，印度的生育率穩定，預測印度的人口會持續增長幾十年。他又說多國出現人口下降，暗示老年人的數量正迅速增長，呼籲各國政府需要為老年人提供更多社會支持和保障。無線電視記者唐玉婷報導。